在秋天，我们都知道，进入立秋之后就要开始养生，开始进补。立秋进补，随心所欲还是遵循规律？贴秋膘也好，咱们呢秋冬养阴也好，其实呢应该遵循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我们中医讲呢叫三阴制宜，叫阴时、阴地、阴人。立秋养生药食同源，哪些食材才是首选？药疗不如食疗，药补不如食补，那你就能采取日常生活能见助的食材来调剂身体就可以了。养生禁忌多，合理进补才适合。要五味杂食，那是的，要兼收并蓄，这样才能保持一个身体的动态的平衡。今日健康话题：立秋养生之道下，饮食养生会精彩马上开始。欢迎您来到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主持人段建海。首先，我们欢迎爱问团。饮食养生会健康又美味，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胖胖。胖胖，饮食养生会爱问团资深团长，乐天派健康达人，实力派演员、主持人。欢迎胖胖。Hello， 大家好，我是倩倩。秋天到了，养生的那些小妙招你都学会了吗？顾倩，爱问团颜值担当，85后美女主持人。欢迎倩倩。大家好，我是弘扬，又可以和大家一起共同学习养生知识喽。弘扬，饮食养生会爱问团活力担当，实力派主持人、演员。欢迎弘扬同学。今天呢是2017年的8月7号，是24节气当中的立秋了。在秋天，我们都知道，进入立秋之后就要开始养生，开始进补，甚至有在这一天进行贴秋膘的。那么昨天我们也讲到了，到底应该在秋天怎么来进行进补？其实啊，不光是要知道怎样进补，哪些进补方式适不适合您，这也是一个非常值得讲究的事情。万一补多了、补杂了，说实话对身体没有好处，只有坏处。那究竟怎么个讲究呢？我们请出一位专家来与您一起来分享。我们请到专家是来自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国际医疗部王国宝老师，有请。王国宝，北京中医药大学中药学院特聘教授，东直门医院国际部特聘专家。欢迎王老师再次做客饮食养生会，欢迎您。王老师啊，您看昨天我们是讲到了，其实贴秋膘确实很适合在这个立秋之后的这个北方的朋友啊，很喜欢贴秋膘，而且很有讲究。这只是一种民俗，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并不是所有的人都适合大量的进食这些，比方说肘子呀或者其他的肉，是不是有一些禁忌事项呢？对于这一点来讲，其实中医的一个原则套用在这儿，应该非常合适。这个呢就叫三阴原则，也叫阴时、阴地、阴人。阴时我们知道，您看都立秋了嘛，没错，已经是就像您所说的，秋天来了嘛，没错，秋天的信号是发出来了，这已经阴时了呀。对，阴地呢？阴地就是南方、北方东边、西边啊。阴人呢？阴人那就太多了，男女老少、高矮胖瘦都不一样，是吧？重点就是胖瘦，是吧？因为老师说了，你特别是胖胖很担心，这到了秋天，我都已经比他偏胖了，还吃秋膘吗？还贴秋膘吗？您觉得对吗？其实呢，像胖人应该有胖的对待的方法。你比如说，应该往往我们认为体胖的人看似什么呀？身宽体胖，实际呢，往往蕴含着身体机能运转出现了问题。如果确切说，往往脾胃运化失常，导致呢身体的发展壮大有些偏颇。所以说呢，应该他的点应该点在那儿。才是更合适的，所以要因时因地因人而异老师也说了，不能随便瞎补，是吧？这个进补的方法是有很多种的，禁忌也是有一些的。我们请老师坐下来跟我们讲一讲，有哪些值得注意的事儿。那么在秋天进补的时候，有没有哪些禁忌事项呢？老师也给我们罗列了几条，我们一起来看一看。8大进补的禁忌。我们一条条来说好不好，老师？第一个是忌无病乱补。好。其实呢，咱们说到贴秋膘也好，
咱们呢秋冬养阴也好，其实呢应该遵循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我们中医讲呢叫三阴制宜，叫阴时、阴地、阴人。对的。哎，那就是说呢，既无病乱补，那就是说呢，在咱们正常的人群当中，不管是身体机能、精神状态、饮食情况都很正常。那就是说呢，虽然我们秋季到来了，我们随着秋季到来，主要是呢，遵循着咱们秋冬养阴的原则就可以了。比如说在日常饮食当中，咱们呢可以吃一些，比如说肉类的，吃一些呢像滋阴润燥的猪肉。从蔬菜来讲，我们可以吃一些像清热养阴的食物。包括呢咱们吃主食，吃一些呢像以清热咱们的解毒的，以及呢清热养胃的，偏于清的这类的，比如说米饭，小麦，以及呢以它们为主要原料加工的面粉，或者是呢一些主食，这样呢你就可以什么呀，适应季节的变化了。那俗话说，咱们讲叫什么呀？食疗，对，药疗药疗不如食疗，药补不如食补，那你就能采取日常生活能见助的食材来调剂身体就可以了。好，明白了。这样的话就涉及到第二条了，那是不是多多益善呢？所谓的呢多多益善，咱们呢一定要什么呀？说不错，咱们呢秋冬养阴的好吃的很多，包括肉类的、海产品、蔬菜类的、瓜果类的，但是呢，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身体的受纳情况，来什么呀？来进食。明白您的意思了。所以我们再看第3条禁忌事项，就跟您刚才说到第1条是有点相似了，就是以药代食，尽量的还是以您所说的药补不如食补，是吧？尽量的以食补为主。对。那么这条就不理解了，什么叫做既重进轻出？秋季贴秋膘，它既是一个养生的一个方式和手段，同时呢，也是人摄入和进食的一个渠道。当然了，那我们作为人的正常的运转来讲，不单呢要吃，还得要排，不单呢要休息，还得要运动。所以呢，在这点上不能呢出现偏颇。如果说呢，我们身体机能处于一个正常状态下，可以呢摄入呢各种的饮食，补充身体的能量，而且能够正常排泄，那就说呢整个运转没问题。但是当一方面出现问题的时候，你还能够继续的吃得下去吗？对，是的。是下一条我就更不理解了既虚实不分，虚是什么，实是什么呀？所谓虚实不分，你比如说在咱们人群当中，有的人在这个季节，虽然说我们讲应该呢春夏呢养阳，秋冬养阴，应该吃一些呢滋阴润燥的食物，但是呢有些人他的临床表现往往什么呀？手脚冰凉，四肢不温，屈伸不利甚至呢包括什么呀？腰酸腿软，发枯齿摇等等呢，典型的是一种什么呀？阳虚和气血不足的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在吃过多的滋阴清凉的食物，那对他的身体不但起不到什么呀很好的调节和治疗的作用调理的作用，实际上反而什么呀？是加重这种不良状况的恶化，反作用起来。对，就是说所以说要分清虚实，来进行进补。好，那后面几条我们还比较容易理解，比如反补避肉，刚刚老师在那里已经讲过了那越贵越补，这个大家都清楚，没有必要。那么恒补不变，这个一般人很容易理解，但凡到了秋天，我就要好好的补，一直补到冬天过完，到了春天再说，一直补下去，这个是不是也容易进入到误区当中啊？应该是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咱们知道，我们身体呢，不管是年老也好，年小也好，体质强的也好，体质弱的也好，它本身身体呢，对你进补的东西不管是药也好，
食也好，不管是肉也好，还是菜也好，不管是水果也好，还是主食也好，都有一定的什么呀？承受能力。哦，哎，对的。那你就说呢，不能一味的补，但是也不能一味的谢。对的。哎，一定要什么呀？要五味杂食。那是的。哎，要兼收并蓄，这样才能保持一个身体的动态的平衡。所以说，在这点啊，要什么呀？要记恒古不变。哦，就是老师您说最后一条的意思，就是进补不只是我们要吃进去，给自己摄入更多的各种元素。对，其实就像刚才您说的，运动也好，排泄也好，也是我们进补的一个方面，是这个意思吗？身体调理的一个方面。是的。那究竟在进补的时候会有哪些具体的食材适合我们补呢？我们秦老师也带来了很多的这些食材，我们一起来分辨一下。养生小贴士，我们再来梳理一下立秋养生的8大禁忌。进入立秋之后，天气变化，我们的身体也会发生一些微妙的变化，所以我们要注意日常的保健养生，做到顺时养生。1. 既无病乱补，既增加开支，又害自身。2. 既虚实不分，中医的治疗原则是虚者补之，不是虚症病人不宜用补药。3. 忌多多益善，任何补药服用过量都有害，认为多吃补药有病治病，无病强身是不科学的。4. 忌重进轻出，不少家庭天天有荤腥，餐餐大油腻，这些食物代谢后产生的酸性有毒物质需及时排出。5. 忌以药代食。6. 忌反补避肉。7. 忌越贵越补。8. 忌恒补不变。以上是为大家介绍立秋养生的8大禁忌。虽然进入立秋之后有贴秋膘的习俗，但是我们现在的饮食条件很好，也没有必要大补特补，过度进补反而会影响到身体的健康。养生食材种类繁多，如何选择竟成困惑。补益类呢，往往要分成什么呀？补气、补血、补阴、补阳。哎。啃秋桃是否真能调理养生？它主要呢，在临床当中，它有很好的什么呀？补气养血的作用。补气养血，对，也有这个作用。对的。今日健康话题：立秋养生之道下。霍老师就要给我们好好来分享一下，究竟啊，我们在秋天里进补有哪些食材比较适合您来使用？我们先看一看，这里有荤的，有素的，是吧？你看这肉里边，这是肘子，还有这猪头肉，对吧？那这边还有很多的一些素食，像这个西瓜啊，瓜果蔬菜，这边还有一些可以说是药食同源的，对，是吧？你看有莲子米啊，还有这个菊花，这山楂，这是百合啊，对。那您给我们讲一讲，在秋天里进补，我们应该根据自己怎样的这种体质也好，或者是南北方也好，来选择合适的食材呢？哎，其实你说到这一点呢，非常重要。你看啊，咱们这东西呢，可以分成这么3大类吧。第一类呢是以肉类。第二呢是瓜果蔬菜。第三类呢是干果。其实呢，不管是肉类也好，瓜果蔬菜也好，还是干果也好，咱们有必要呢，应该根据中医的分类，把它们呢分一下。这样的话呢，咱就区分出来哪个种东西在这个季节更适合吃。怎么分呢？咱们看看啊。咱们刚才说了，猪肉它属于滋阴润燥的。对。虽然说在补益当中，在按中药的划分来讲，它划分补益类。补益类呢，往往要分成什么呀？补气、补血、补阴、补阳。这个呢，应该在中医类属于补阴的。对，这5味都是补阴的，是吧？对。包括山楂吗？不是，这个不是。好的。这个说了。其次呢，再说还有补益类的。山药呢，在咱们中医当中呢，属于什么呀？属补气类，它有很好的补脾益气，什么呀？固精止带的作用。水蜜桃，这个是我们精心挑选的黄金水蜜桃。对。这个是桃也是补什么的？它主要呢在临床当中，它有很好的什么呀？补气养血的作用。补气养血。桃也有这个作用。对的。当然了，它还有什么呀？生津啊，
啊，还有润燥啊，还有通便呀，等于这些具体治疗疾病的时候。这么说来，平常我们以为就是桃子就是说水分多，没有想到这里边的话补益的效果这么好啊。对，没错。那好嘞，哎，大家看看啊，像冬瓜，对，这是玉米，这个是丝瓜，对，那还有这个玉米，对，这个呢，把它放过来一点。中药当中呢，它属于什么呀？哎，也是补的吗？不是了，利尿的，它往往淡肾利湿的作用，哎，有淡肾利湿的作用。好的嘞。除此以外，再分一下。对，我帮您再挪过来一点。对啊，对，这个是在一起吗？不是。好的。藕，哎，茄子，哎。这是这个呢，往往有。您等会儿，我们让他们来猜一猜，好不好？哎，你看啊，这边是有补益的，补气也好，补血也好；这边呢是利湿的。那你们觉得莲藕啊、茄子呀，它们是哪方面的功效比较强呢？倩倩。我真不知道这个。洪洋，你觉得嘞？反正我是不吃藕，因为吃藕丑。开个小玩笑啊，我还真不知道，我跟倩倩一样。胖胖应该知道。胖胖。茄子我真说不出来什么，但是藕我知道它有什么生津止渴、凉血、润肺的功效，好像。生津止渴，这个黄金水蜜桃就可以了呀。啊。问问什么呢？问问老师呗。来揭晓。您把这茄子跟莲藕煨在一起了，那它的功效主要是哪些方面呢？它在临床当中呢表现比较好的主要是什么呀？有清热凉血和止血的作用。但是呢，咱们说到莲藕了。那就有2种取向，一个是大家知道，在食用当中，它既可以什么呀，生食，也可以熟食，所以它功效不一样。对，那生食会怎么样呢？往往生食的时候，往往它有很好的清热凉血和止血的作用。哎，如果说呢，咱们熟食的话，又往往有什么呀，很好的健脾养胃的功能。养胃。对。所以像湖北经常是莲藕煨汤，哎，没错，那个就非常养胃了。没错，这个挺棒的。对。那您建议在这个季节，是以生食为主，还是以熟食为主呢？哎，在这个季节的话呢，应该说以生食为好。生食。对。咱们把莲藕处理一下，然后呢切成薄薄的片儿，然后呢凉拌，搁上一点什么呀？蜂蜜。老师，我还有一个问题非常纳闷，其实大家都看到了，在旁边的话还有这么一个莲子啊。我们都知道莲子跟藕都是出自于莲，对不对？对。你看莲花也好，莲蓬也好，藕也好，藕带也好，莲子也好，都是从同一个植物上长出来的。那为什么您不把它放在一起？这茄子跟它没什么关系，你还放在一起啊？哎，这个呢，你有所不知啊。莲子呢，在咱们中药当中给它列为什么呀？收涩固涩类的药物它在临床当中呢有非常好的什么呀，健脾止泻的功能。健脾止泻。对，健脾止泻的功能。当然了，还有养心安神的作用。所以说呢，在咱们一些养生谚语当中，也有这么一个说法：要想不失眠，煮粥加白莲。这么回事。哎，主要是因为在夏天里，大家经常会喝一些什么冰镇的这个银耳莲子羹，大家会觉得，哎，这夏天是不是也用它来清火啊？您这一讲明白了，它的主要功效是安神，对，还有健脾止泻、安神的。那它跟山楂在一起，有什么讲究吗？哎，山楂呢，往往跟它是分开的。分开呢，在咱们为什么要把它分开呢？咱知道山楂味酸，性微温。在咱们中药当中呢，把它列在什么呀？消食类的药物在临床当中呢，有非常好的消食开胃，还有什么呀？化积的功能。除此以外呢，还可以什么呀？去瘀行血。所以呢，在咱们现在的临床当中，往往呢，咱们对于一些心血管疾病的人，也会用山楂来给它什么呀？行气化瘀，用于治疗心血管疾病。养生小贴士：立秋养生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食材呢？首先，按中医划分，将食材分为补气、补血、补阴、补阳等4种大类，每种类型都有相对应的食物，应根据自身情况选择适合自己的食材。补气，山药、黄金水蜜桃；利湿，丝瓜、玉米；
凉血茄子藕、清热黄瓜、西瓜、金菊花、除淤血、山楂。膳食平衡是立秋养生的基础，所以在秋季养生，首先要保证膳食的平衡，只有这样才可以满足身体的需要。是的，所以呢，今天老师呢也分门别类的给我们讲述了，在这个立秋之后进补，根据不同的您的一些症状也好，或者是您身体的体质也好，选择合适于您这个秋天进补，尤其是贴秋膘的这些食材种类。哇，再次谢谢老师给我们讲述了这么有营养的知识，谢谢您。好了，那此时此刻呢，看一看我们的大厨啊，在后厨当中究竟给我们做出了怎样的美味，最适合我们在立秋之后适当进补。看看大厨做了怎样的美味。天凉啦，立秋啦，贴秋膘，我要吃肉啊，侯大厨。你看看，这一说立秋就想到吃。那立秋的时候确实啊有贴秋膘这么一说。对啊，天气凉了呀，所以大家也应该和我一样，想要补一补身体，才能对抗严寒。那所以呢，今天咱就用这五花肉搭配上这个花生是吗？花生、核桃，做一道长生果樱桃肉。那五花肉呢，要想吃得健康，首先呢，第一步是要去除它的油脂，多余的油脂，不然容易腻。容易腻，而且呢，这个确实摄入过多的这种动物性脂肪，对身体确实也是会产生一些副作用。所以这五花肉怎么去油？第一步，是不是要煸炒一下？你太聪明了，那煸炒的时候，锅里边留一点点的底油就可以了，金培玉米油，大概2小勺的这个量，2小勺就够了，让它能铺满锅底，其实就可以了。对，好，油呢烧到4成热的时候，可以下肉了，下入五花肉。那你看，通过这种煸炒，五花肉多余的油脂已经开始往出渗了。哎，慢慢开始渗出这种油脂。那这会儿呢，加入八角、桂皮。好，那这会儿呢，需要加上一些酱油。那这个加酱油的煸炒，同时也是一个上色的小妙招。葱姜。葱姜简单的煸炒，把它的香味煸出之后，现在我已经闻到这个肉的香味了。烹入黄酒。黄酒烹入之后，加入一个神秘的，这是什么？饮品，一定知道。啤酒。那等于说直接用这个啤酒代替了水。啤酒代替水。啤酒当中这种麦芽可以起到很香的味道，同时呢，通过这个啤酒来炖煮，可以让这个肉啊颜色更漂亮，口感更好。然后这里边这个是什么？黄豆酱，刚才说了代替糖色，就是它。这个是什么？天然的着色剂，红曲粉。哦，我知道了。那它是由这个发酵的红曲米来研磨而成的，加入适量的红曲粉。颜色就会跟我们平时用糖色炒出来的一样红润。对。现在颜色已经变了。你看，加入红曲粉之后，它的颜色马上会发生变化。接下来这里边要加入适量的冰糖。那炖肉是离不开糖的。盖上锅盖。转成中小火。40分钟。如果你想把养生厨房的新鲜食材带回家，欢迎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进入养生商城，挑选我们为您精心准备的优质健康食材。我看着这个翻滚的是不是时间差不多了呀？时间差不多了。中途的时候呢，我把这些葱姜啊全都给它挑出去。要挑出去。好了。哇，这个颜色真的是红亮的。那这会儿这个肉基本上好香啊。已经快成熟了，40分钟左右的时间。我们是不是还得收一下汁儿？大火收汁儿。大火收汁儿之前，这会儿要放入长生果。长生果就是花生啊。对，指的就是花生。加入花生，这个花生呢，就是用生花生给它浸泡去皮。好，加入花生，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核桃仁儿。补脑的，补脑健脑非常好的食材。
您在关注我们节目的同时，也别忘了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微信公众号和官方微博，在上面您可以看到我们每天与您分享的养生菜谱，同时也可以上传您所做的养生菜来和我们一起分享。是不是马上就可以出锅了？长生果樱桃肉：1. 少油起锅，将切好的五花肉入锅煸炒，用桂皮、八角、酱油调味儿。2. 随后下入葱姜，煸香后下入黄酒、啤酒、豆瓣酱、冰糖，用红曲粉调色后炖煮40分钟。3. 待锅内飘香后，挑出葱姜，下入花生、核桃仁，大火收汁儿，一份色泽红润的长生果樱桃肉就完成啦。其实说实话，比我自己在家上糖色效果会更好，因为你那个火候把握不好，可能还起不到这样好的效果。对。什么是贴秋膘？贴秋膘就是来这样一份非常好吃又养生的我们的长生果樱桃肉，味道真的是非常好。有了这道菜，我觉得冬天我也可以穿裙子了，因为我不怕了。